现在呢，老师您进到我们简报第二页，因为我们学校呢刚好校务系统就有用好学的，所以其实老师最方便的，因为他已经帮您整合到您的校务系统里面，有一个叫我的课程 2.0 里面。那现在第一件事情就是要请大家先用学校的信箱。那我早上上完发现好像我们学校好像有两组信箱，就是 EDU 的信箱。那你要能够看那个学务系统，就是老师输入学生成绩的那一个哦。好，好，那请大家呢，您就进到 Google， 进到 Google， 按登录。好，您到打 Google 之后，您到右上角这边做一个登录的动作。登录完成之后，您可以找到这个九宫格。好，这个九宫格这里，你把它卷到最下面，您会发现您会有一个叫做 One Campus， 卷到最下面，在这个地方。来，我把它盯起来，放大一点哦。有没有一个叫做 One Campus？ 哎，我们要找到这个位置。那这个可能大家要先试一下哦，你先找找。好，这边哦。如果呢，老师你找到 One Campus 之后，你就可以怎么样？到这个地方，叫做这里，点进去。只是呢，老师们一开始进来，你们的角色都是访客，好，所以你把它切换到教师。那我的课程二点比较上面，各位的学校是排在最下面，所以你要卷动一下。才会看到这个叫我的课程 2.0。 那么你进来之后，进到这里之后，你会看到老师你在学校里面所有的这个就是课表上面该有的课程都在上面了。有没有发现欧海云端教室早就帮大家开好了，对不对？每个都有。好，所以老师你可以先挑一个班级，看你要哪一班，就直接把这个点下去就好了。你的学生都在里面了，这样你就省掉我们刚刚上一节课是不是邀请大家进来的那个时间，因为每个同学都在里面。这样你要不了解？好，所以如果老师你的课程已经有在上面的，是最方便的。但是早上我们有遇到老师，他的课是没在上面的，好像有一部分啊。对啊，对啊，当然啊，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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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不是刚刚那个教室的哦，已经是你上课的那个教室了哦。好，那如果万一老师你想要自己去开一个欧哈云端教室，再邀请，比如说老师有开社团，或者是。多元选修，多元选修的课我记得已经有在里面了。好、哦、啊，所以如果说万一你的不在里面，你要独立开，或是老师有办研习，你想要独立用一个，那也可以，好、哦、也是可以的。那等一下我们跟老师介绍。那么老师找了一个班级进来之后，有没有看到这里面你的同学名单？左手边有没有感觉到？有比较多东西了，对不对？这样你就不是学生身份哦，终于可以当老师哦。好，那第一件事情，老师进来之后，请你找左手边，先不用急着上课，先来这边，左手边的最下面叫做基本设定，教室的设定，你找到这个位置。好，你先找到这个位置，我们来看一下教室里面要做什么设定，好不好？好，那学校的你现在看到学校的同学都不是怪兽，对不对？因为都是大头，对，这样老师要看到的比较容易了哈。那你可以自己决定他们显示的方式，好，好，再来就是要不要让他们，就是我们刚刚在加减分的时候要不要播声音，你也可以从这里决定。还有一个，哎，比较特殊的。要不要显示课堂加减零分？哎，老师觉得加减零分要拿来干嘛？啊，就零分也不会怎样。
就是不扣分也不减分，就是给老师标注注记用的而已啦。哦，所以如果你觉得，哎，我的评分项目里面有一个是零分，就是哎，可能这个同学留意一下，或者哎做个警告，类似像这样子，你就可以在这边去设定，好、哦，要显示那个项目也好，不显示也没关系。那这里还有一个最后一个，就是我们刚刚不是有分组吗？那分组的时候，它的加减分的方式是直接加到学生上面。好，这一组加十分，那是每个同学加进去，还是属于小组另外计分？就是由这边决定的。这样老师比较清楚了哈。好，那我再回头，我们再看一下另外一个。刚刚我们不是有加减分吗？那到底那些加分减分的项目是什么？老师可以自己定，就是在这个评分项目这里，有没有？这个评分，好，所以老师呢，你可以一个一个慢慢加，它的格式就是像这样子，你的项目名称，逗号，加上加分或减分，零分，有没有？这里就有一个零分的。但是呢，老师如果觉得一个一个弄太麻烦，你就直接按编辑，就一行一个，一行一个，这样就一次把它做完。好，就把它一次做完，这样你再用是不是就比较方便？当然，老师呢，你实际在上课的时候，请问有没有可能你有好几个班级，那每个班级都要这样编辑，会不会很累？会，所以我们来看上面这里。有没有发现有一叫引入？好，引入。那你们呢？现在因为还没有设定，所以就这里就是空的。那我给你看一下我这里的。好，你看我在下面这里，评分项目引入有没有？我有很多，我要哪一个，我是不是加进来就好了？那这个怎么设定？请老师呢，回右上角这里，右上角这边有三个点点。你把它按一下，按一下返回选单，好，在右上角那个点点，返回选单，老师有找到吗？有，有哈，好，来，我们返回选单，有没有看到你自己的开课的教室？有没有在这里？有，哎，那上面这个地方是不是要全域设定？就是在这边，你可以按一下，按。展开，右上角就展开评分项目，是不是看到了？所以如果你在这边有做了，那你其他班级需要用到的，它就可以直接抓进来，你就不用在每一个班级再去打这些东西。好，这样我们在使用上就会比较方便。另外，我们刚刚不是有快问快答的题目吗？嗯，你看在这里有没有一样可以增加进来？好，所以你的题目也可以在这边整理。好，那你看我这里给大家看一下。没有没有，看你看你，就是只要一个就好了，只要一个就好了。对对对对。好，你看我这边有没有看到我已经有三笔先放进来了。所以如果你的选择问答这里都讲得很清楚，几个答案有没有？都有。好，那要不要？有那个时间的限制，都可以从这边去设定。那这样我所有的教室就通通可以一起使用，你就不用每一个教室再去做。这样大家就清楚了。那么万一像我刚刚讲的，老师发现说糟糕，这个里面就没有我要的教室，可不可以自己来？可以，请看右上角有没有发起教室，等于说我自己开一个教室，就从这个地方按下去，你教室叫什么名称，自己定，建立。但是这个时候，老师，你是孤单的一个人，因为没有学生，所以要找学生进来，对不对？要去哪里找？一样，来找左下角这边，还是找教室设定。好，你找到左下角，你看我往下卷奏，有没有感觉到你？标准的教室，你所看到的好像没有那么多项目，
没有快速设定，没有学生管理。你如果刚刚看学校准备好的只有四个，这边是不是有六个？为什么？因为在这边学生你要自己管啊，对吧？你在那边不能把学生踢出去啊，也不能突然加一个学生进来啊，因为他是有校籍的啊。那么快速教室这边也是一样，所以你看，如果你要让同学知道怎么加入这个你自己建立的教室，请在这里按一下，有没有？你可以教室名称自己改，有没有连结？有没有 QR code？ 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今天一开始就要老师到简报第一页做这件事情了吗？做这些事情是不是就是在这里所看到的？也就是这个教室是我私自开设的，那个好不在公开列表的，所以我就必须要去邀请大家进来，这样了解了。好 ，QR code 他也帮你准备好了，嘿，我们就可以把这个连结直接复制或分享，这样就可以把学生叫进来。只是就是，如果有学校帮你做好，你这个动作省下来，是不是就比较 OK？ 嗯，哦，所以这个是跟老师上先分享一下，如果你在欧海端教室的这个边啊，你想要有自己的私人教室，就是用这种方式。那你发起的，自己发起的会放在下面，然后你上面这里的都是学校的，你还可以切换不同的学期。好，不同学期你都可以重新再看一下。好，这样子，老师就顺利进到学校校系统，或者是透过这边来自己增加咯。